们有 power 呢，我们在那个沐浴下，我们在开车，然后我们敞篷是打开的。现在在高速公路上不能停车，不然那个敞篷，我的天哪！在那个沐浴下开开那个，赶快通过这个沐浴，然后就会有雨了。我的天，快一点，都下大雨了，我们要被淋成落汤鸡了。I teach you one Chinese language, 落汤鸡。落汤鸡。Yeah, that.Did you see many fish there? 我看到好多小鱼，那个小鱼居然要来咬我的脚。白眉头。哇、wow! ，fish 白眉头。